宦官汪江洋奉旨省亲，江湖各派闻风而动。铁飞花受命沿途保护，而大太监孙植的借刀阴谋也随之悄悄展开。什么？你让我去刺杀汪江洋？没错，九爷就是想借你的刀，在汪江洋省亲的路上把他给宰了。九爷，你有没有搞错？我是督察院的捕快，不是你府上的刺客。正因为你是督察院的捕快，才更应该为民除害呀。这是让我知法犯法。铁飞花，你要是跟汪江洋讲律法啊，汪江洋他是孙植的亲信，仗着他的宠信无恶不作，罪孽深重，他早就该罪该万死了。不行，九爷，是我不能从命。飞燕，必取而命于盗徒。哎呀，倒酒。柳儿，哎呀，九爷你就别喝了，再喝都要喝醉了。懂什么呀？九爷今天心情不畅。九爷就想喝醉，就想喝晕。哼，倒酒。九爷，你醉得了一时，醉不了一世啊。哼，晕一时也好，晕一世也罢，怎么着呢？哼，九爷，九爷，汪府已经传话来了，七彩门杀手双飞燕已经下战书，要杀掉汪江洋。七彩门，啊！哼，去吧，去吧，去吧！哎，七彩门不讲道义，见钱杀人，怎么会杀他呢？哼！哎，这个呀，一定是个讲道义的人，才想把他给杀了。铁飞花，这件事情你可不要插手啊！啊！来，庆祝一下啊！哎呀，哦，好，嗯，好啊。好，铲除七彩门，是个好机会呀、啊。好机会，对，是个好机会。擒住双飞燕，再顺藤摸瓜，将七彩门一网打尽。对对对对对，一定要把这帮王八蛋都给灭了。这个七彩门的门主曾童想借我的手铲除双飞燕，那么我就给他来一个借刀杀人。嗯，公公待江阳如同再生父母，恩重如山。哎，江阳愿效犬马之劳，誓死捍卫公公。好了好了，瞧你这张嘴真甜呢。江阳啊，这一次
就由你做诱饵。我做诱饵？嗯，放心，我让铁飞花帮着你，没人敢吞你。铁飞花？嗯。哎，怎么回事？铁捕头，有圣旨。圣旨？圣旨在哪里？啊，在孙公公的府上，请捕头前往。哎，有什么事儿吗？回侯爷，皇上命铁捕头护送汪江阳、汪公公前往福建省亲。什么？锦衣卫千户武增拜见孙公公、汪公公。嗯，起来吧，坐。谢公公。哎，江阳啊，这一次有武僧的锦衣卫护着你，再加上铁飞花主仆二人做你的贴身侍卫，看起来可万无一失啊。哎呦，公公，这铁飞花他巴不得我死呢。哎，我会让他义无反顾地护住你的性命。孙公公，铁飞花到。啊，让他进来。是。拜见孙公公。嗯，圣旨我也就不宣了，你带回去吧。啊，叩谢圣恩。免了免了，铁捕头，汪江阳他只知道宫里的事儿，却不知道江湖的事儿。这一次有你护着他，我也就放心了。可我有句话要告诉你，只要汪江阳的命没了，那你的命也就没了。明儿一早你们就启程吧。啊，谢公公。谢公公。恭迎汪公公。王公公，锦衣卫候驾启程。走。小姐，看来我们只有把双飞燕给杀了。不行，不能杀。双飞燕敢做这件事情是义举，只能走一步看一步了。灵儿，启程。怀义堂行的是侠义，图的是奸恶。你们谁去刺杀汪江阳呀？堂主，我去。婉云入堂两年，从没做过一件响亮的事。堂主，给个机会，试探婉云的胆量和手段。婉云，刺杀汪江阳可不是儿戏。我没当儿戏。好。顶天立地，铁肩担道义。好气魄！追风斗五兄弟，就凭你调遣，起立。慢走，哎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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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就再来，慢走啊！阿布，咦，文静，阿布，哎，走吧，慢走，几位慢走，下次再来。花散了，花散。阿布，看完了。阿布老爷，四当家，四当家，四当家，行进图找到了。过了谢马镇，沿途都是官兵的卫所，防范森严呐。谢谢掌柜。四当家，这七彩门里我是个小人物，有句话不知当讲不当讲。说。门主这么爽快就答应行刺了，你不觉得奇怪吗？再说在七彩门内盯着你四当家这把交椅的还不乏其人呢。哎，男子汉蝇营狗苟，让天下人小觑耻笑。这次我双飞燕替天行道，做件行侠仗义之事，让天下人看看咱七彩门也有好汉。你还是小心点吧。放心吧。说，京城探子传信，孙植命铁飞花以性命保护汪江洋。确实，千真万确。退下。是。快兵三，在。快去把婉英给我追回来。遵命。婉云，等等！咦，婉云，堂主已烧毁成命，派各路兄弟通知武林同道，停止刺杀汪江洋了。令牌快已行，天下莫敢进。汪江洋的头，我是拿定了。快变三，就是堂主亲自前来，婉云也不从命。婉云，抗命不尊，快堂的刑法不会饶你的。是婉云道义不弃。事成后，愿意受罚。你，给我拿下！哼，没那么容易。人呢？人呢？竟敢对姑姑不敬，拿进来。
你们为什么杀我们家狗啊？你们也太霸道了，你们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大黄，大黄，武大人，大黄，不要！你们这帮畜生，为什么杀我家狗？无辜，我是替公公扬威。醒醒呀，武大人！公公，杀这么多人干什么呀？公公，下官是。铁捕头，武大人生性鲁莽，以后你要多多包涵呐！啊，武大人，以后不可乱杀人啊！是，做人要含蓄。好了，赶路吧。启程。这，这。你们为什么要杀我？以后不要乱杀人了。做人要含蓄。奇怪，小姐，她怎么转性了？江山易改，本性难移。柳儿，咱们走。驾驾。醒醒啊！醒醒为什么要招摇呢？让他们活下去啊！哎呀，恭迎恭迎恭迎王公公，请请云州府官员拜见汪公公。汪公公临幸，云州府同知实敬拜见。来人，给汪公公把礼物收好。哎，各位大人。各位大人，本宫一向廉洁啊，拒不收礼。汪公公廉洁奉公，乃我等楷模。但公公为皇上社稷分担重任，劳心伤神，我等送的不。既然如此，下官等特备薄宴为汪公一洗路途风尘呢。好了好了，哎，本宫一路劳乏，尔等就不必费此心思了。都来啦，好。他怎么一改往日做派了？假装清廉。
下官等特备薄宴为汪公公一洗路途风尘呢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本宫一路劳乏，尔等就不必费此心思了。小姐，好像有些反常。是有些反常。哎，你也察觉到了？察觉到什么？这么大个知府大院，竟然没有护卫巡查。小姐，好像不大清静。柳儿。啊。你要多加小心。武大人，哎，请请派锦衣卫上房保护，以防刺客行刺。铁捕头，双飞燕是让江湖人给传神了，你又何必这么紧张呢？为了保住我自己的脑袋，还有汪公公的安全，所以还是万无一失的好。铁捕头，一路鞍马劳顿，这会儿你也该去歇息了。我这里有武将军亲自护卫，谅他双飞燕也无从下手。那就请公公自己多保重吧。在下告退。九爷就想借你的刀，在汪江阳省亲的路上把他给宰了。这件事情你可不要插手啊。但愿这些江湖义士不要再行刺了。小姐，他能死在江湖义士手上，也算是个有恶报了。可是我不能让这些义士伤在我手上。小姐，可是你不保他也不行啊，你的命跟他的命是连在一块的。这里面一定有诈，我要想办法从汪江阳口中探听出孙植的真意。怎么探听？大个知府大院竟然没有护卫巡查。我这里有武将军亲自守卫，谅的双飞燕也无从下手。谁？谁在房上？小姐，真的有刺客啊！刺客在哪儿？铁飞花，你咋呼什么？
田飞花，你在提醒刺客吗？对，我是在提醒刺客。我要提醒他，我铁飞花在此守候，锦衣卫在此埋伏，任何人休想得逞。啊，铁飞花，你给我进来。铁飞花，你枉为侠义女神吧。你给我看清楚了，这可是孙公公密令，这可是他亲笔手谕和大意。你为什么瞒我？铁捕头，孙公公是担心你江湖朋友太多，怕你泄露啊。汪公公，我铁飞花自认为还是公私分明的。小姐，还查到吗？查。就算保他的狗命，我也不想让江湖朋友受伤。柳儿，后面的驴车有些问题，不管他是谁，我要提醒他。那万一要是汪江阳故意试探你呢？放心，我自有分寸。你走吧。小乖，啊，你的菜齐了，哎，慢用啊，哎，好，慢用，来吃吃。哎，老板，哎哎，老弟，就一文钱了，
请给一碗面汤吧。哎，请请请。可快。好，慢用。小二，结账。哎，来了。虽然腰缠万贯，却在这里风餐露宿，吃这些粗茶淡饭，隐形的功夫够好的呀，佩服。嗯，姑娘是在跟小人说话吗？七彩门的行径虽然令人不齿，不过我还不希望有任何人在我面前出风头。婉瑜，你不能去。就是舍掉性命，我也要替百姓讨公道。但是铁飞花是……铁飞花是鹰犬，就该死。可是堂主有令。令牌在此，堂主的话不听。你，婉瑜，我已经客气过了。好，要打要杀你动手。这令牌连你都敢不敬，我劈了他。大胆刺客，我铁飞花在此。Hey!
护王公公。公公，你没事吧？这刺客的武功并非一流啊。所有人守在院外，好好看守。是是。好了，柳儿，别那么紧张，回房休息吧。庄飞燕的武功不过如此，他打不过我的。哼。飞燕，你不是双飞燕，峨眉派的快意堂的朋友。众议轻生快意，除恶杀奸快意。朋友，你的武功不及汪江阳，那又怎样？铁飞花，你为虎作伥，宝剑贼，就该死！我像女人吗？嗨呀！嗨！再向叶堂主问好。汪公公，他们是在试探你的虚实。你跟双飞燕挺熟的嘛？我并不熟，只不过我见的刺客多了，双飞燕是最难缠的。铁捕头，不要吓唬我啊！汪公公，他们的武功你也见识过了，轻功都好，一个引开我，一个来刺杀你，这可是万全之策，所以想请公公不要再以身犯险，这样做很蠢。你将七彩门一网打尽，这是孙公公的旨意，也是你的职责。哼！小姐，双飞燕有同伴相助，他肯定能杀了汪江阳，你还是先保住你自己的命吧。刺客是快意堂的。快意堂又怎么了？他们不仁，我们就不义。快意堂行侠仗义，受江湖人士敬仰，我不能让他落在那些宦官手上。可是小姐，你只有一条命啊。
快医堂要是真的能帮我把汪江阳除了，我死不足惜。小姐，你可千万不能往绝路上想，我们现在应该想一个微妙之计。双飞燕要是想除掉汪江阳，是举手之劳啊。他为什么要下帖子呢？他是想先把汪江阳的胆给吓破了吧？不，双飞燕图的是名，而快意堂图的是义。那姑娘的武功根本杀不了汪江阳。六儿，啊，你先走，我要想办法借刀除掉汪江阳。什么？玉，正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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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快意堂的人武功稀松平常，又不肯放弃，武曾现在对你疑心加剧，这样下去很危险。不管是快意堂还是七彩门，我要动手。柳儿，冷静点，我就算死也不能留下骂名让世人耻笑。滕州知府恭迎汪公公。玉，扶住马车。玉，滕州知府杨清义出迎汪公公。不过你到滕州。嗯，进去吧。进城。这走。王公公，下官有一事相求。嗯，什么事啊？下官无能，滕州府有意一案至今未破，想借公公省亲之机，劳烦公公亲自审理，以便为滕州府留下一段千古佳话。哼，什么佳话呀？省亲盗图辨冤情，迷雾障碍身正义。汪公公，此风不可长。消息如果一旦传出去，沿路的官吏一定会争相效仿，到时候他们为了讨好你，必定会制造很多冤案。铁飞花，你铁捕头说话啊，直来直去，没关系啊。本宫心胸很宽阔，很宽阔。哼！汪公公，汪公公，汪公公，您留步！
有破绽。目无尊威，理当严惩。他说什么啊？说我身为宦官啊，擅离地方刑狱。我怎么了？我只是公而忘私了。我是精忠报国，我是替皇上分忧，替孙公公分忧。我是分忧。这老是抓不着刺客，我怎么替孙公公分忧啊？是啊，公公，假如铁飞花真的与刺客有关联的话，那我们此次就难以完成孙公公的嘱咐了。哎，这个城州知府不是想一味的巴结我吗？他倒是给我出了个好主意。哎，公公，哎，什么主意啊？引出双飞燕，试探一下铁飞花跟刺客到底有没有关联。此事得这么办。早知道，真应该让汪江阳去审理裘玉。到时候他要出什么差错，我们可以把他捉拿回京，也不用去抓刺客，还可以了了这趟差事。小姐是个好点子，可惜迟了。汪江阳派人请你过去。我知道了。哎，这位大哥，发生了什么事儿啊？大事儿啊，汪公子在衙门审案子呢。哎，等着大伙儿去看呢。审案子？哎，再见啊。哎，再见。对不起，两位客官，小店打烊了，要不大家也去开个眼界去。汪公公铁捕头那可是平常看不到的人呐。对不起，两位客官啊，下次再来。你们几个等着不是？是。你们出去混在老百姓当中，守在门外。是。说呀，那个大伙是得看一看呀，热闹看。哎，快点快点啊！哎，走走走走，哎，跟上跟上，快点。不是吧？真的？哎呀，是吧？不是啊，是有气派了，那不是一般的人呐。汪公公，为了抓一个刺客，如此兴师动众，会伤及无辜啊！再说，到时候人一多，势必会造成混乱，而刺客往往会趁乱行动，到时候，您是防不胜防啊！
双飞燕再厉害，他的一两招我是能够挡得住的。更何况，铁捕头不会见死不救吧？哎，你看你干过什么呀？好大的气派呀！要不然说呀，这气势啊，这精神就是不一样。是啊，等一会儿出来你就知道了。以后啊，咱不见你了。听说呀，可威风了，是不容易见到，还没见到，欺骗平民老百姓，哪见到那么大的官啊？吓你一跳！听说这是金官，那可不得了。你要是死了，我也得死。现在保护你是我的首要任务。哦，我们的首要任务是抓住双飞燕。好，听你的。不过我还是想要提醒汪公公一句，你不懂江湖，你抓不住双飞燕，到最后只不过抓一两个小喽啰，而双飞燕也不再出现了。他会意识到这是您布下的一个局。他既扬言要杀我于盗徒之中，我相信他不想丢这个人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别敲了。别敲了，带原告。哎，就是什么人啊？哎呦，那不是怡红院的小是吗？怡红院小红也来告状来了。哎呦，他告状了，就是他告什么状啊？原告，抬起头来。哎，杨知府。都说你们城州有冤情啊，这么漂亮的女子，有冤无处伸吗？公公明鉴。哎呦，你还能有冤呢？是啊，还有什么冤呢？他到底要告谁呀？这是为什么呀？你状告何人呢？禀公公，奴家告城州大户张大善人。谁？谁？这什么大善人？别听他了啊！真正的大善人从来都不说自己是善人。就是啊，这中间肯定有诈，看上他呢。这中间有诈有诈，对，你看他那德行，他怎么能？你告他什么呀？我告他行刺。行刺？他一个大户啊，他行刺你，犯得着吗他？公公，这你就不懂了。奴家是女人啊，奴家不从，他就抢。那不叫行刺，叫什么啊？杨知府，在，你敢讥讽我？公公，下官不敢，下官不敢。Thank you.
嗨！吴大人，保护公公要紧。公公，没事吧？看见刺客了吗？没看见，反正是他们城中府的衙役。衙役，杨知府，快说，你是不是假装拍马屁，其实是想把汪公公给铲除了？快说，计谋是很好，但是没有得逞啊。哎呀，王公公，下官确实不知道刺客是怎么混入衙役中的呀。下官，你现在没资格说下官了，没官了。哼，来人呐，在押入大牢。是。站住！起来。杨知府，我们家小姐叫你别拍马屁，你非拍，这下可好，无上帽没了吧？哼！快走！走！快走！冤枉！仅凭一身高明轻功，就想刺杀汪江阳，是不可能成功的。我自有办法。铁飞花，你等着。你除去他，杀汪江阳如意。蔡莲霞一动，飞花踢第五。铁捕头，快一堂多有得罪，请担待。快一堂快编三，见过铁捕头。秘制的，请服下。铁捕头，对在下殊无防范，更生敬佩。快一堂好汉面前，铁飞花心无芥蒂。不过，我不明白，快一堂一向行事谨慎，此次。为什么派你二人来，并且……哦，堂主收到消息，说你领了死令保护汪江阳，所以面我追回婉云，停止行刺。啊？为什么？因为快一堂敬重铁捕头，不想让你受罪，不想让你为难呢。多谢了。不过。殿下有一个大好机会，可以除掉汪江阳。不行，来日方长，快一堂会再找机会的。机会就在眼前，机不可失，失不再来。可是我受命追回婉云，就是为了保护铁捕头的安全呢。就当是我铁飞花借刀一用了。借刀。
们几个，别着急，是，带我去见汪公公。快到这边来，快点快点跟上，快。汪公公，现在我跟武大人都受伤了，我们不能更好的保护你，所以还是请你回京吧。回京？嗯。你是想逃跑？汪公公，你要是不听我的话，你的死期可就要到了。铁废话，你太放肆了，你忘了你现在是在跟谁说话。要杀你的人不是刺客，而是孙公公。什么意思？明天就到歇马镇，一过了歇马镇，双飞燕就不会再出现，而你连一件正事都没有替孙公公办好，你说他会放过你吗？是个好机会呀。好机会？对，是个好机会。擒住双飞燕，再顺藤摸瓜，将七彩门一网打尽，这一次就由你做诱饵。我做诱饵？汪公公，其实抓双飞燕并非难事，只是你不听我的。现在双飞燕肯定知道你是在设局，想抓他就不容易了。柳儿，我们走。公公，要不就听铁飞花的话，咱们回京吧。铁飞花他就盼着我无功而返，这样我就有负于孙公公的重任，要么如何去见他老人家，坚决不能回京。武大人，有位姑娘要见你。姑娘？客官里边请啊。好好，哎，小二快一点啊。欢迎上酒，这边请。伙计，上酒上菜。好嘞，下次再来。坐这吧，喝点喝点。我还有紧急公务，快说吧，双飞燕到底在什么地方？官爷不急，我们边喝酒边谈生意。生意？我们走江湖的又不拿俸银，官爷若要我的信儿，就得付钱。好，
我付。我说了，你觉得有用再付，不白拿。汪公公，你考虑清楚了吗？是返回京城呢，还是继续前往福建？不抓住双飞燕，我绝不回京。公公大喜了，公公可以抓到双飞燕了。这真是天无绝人之路啊！真是柳暗花明又一村。公公是有福之人，老天都助你。只是我还是怕这里面有诈。十万两银子把他的性命交给你，我管他有没有诈，我连他一起抓。且废话，不是想看我的笑话吗？好啊，这次我就让你看个够。那我再调些地方官兵来，确保万无一失。嗯，好，启程，今夜驻扎歇马镇。是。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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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人劫我。这位大哥，我只是个普通的药铺伙计，夜间行路图个方便，省两口饭吃。马云，这里交给你了，咱们先把阵建。走吧。吴大人，铁捕头没什么大碍，先下去吧。是。你们回去，凡是有人要打听，就说铁捕头伤势严重，命已不久。如果谁敢胡说八道，满门抄斩。是是，都先下去吧。是是。你才命不久矣呢。柳儿，这是诱敌之计。铁捕头，你也早点休息吧。武大人，请你转告汪公公，这种劣迹只能是此地无银。铁捕头，你以为我们真的不懂江湖吗？哼，姑娘，我真是药铺伙计，放了我吧。你不是太监的人，也不是道上的人吗？小人不懂姑娘说什么。那姑娘您是？我是快意堂的人，我要杀汪江阳。快意堂？你也知道？哦，不，走南闯北的听说过，都是侠客好汉。我知道汪江阳防范很严，所以我要与你假扮夫妻进歇马镇。行，行侠仗义的事儿我干。可姑娘，我这……咦，放心吧，半个时辰后会自动解开。驾驾。小姐，听武增口气
他好像也有把握抓住双飞燕。过了歇马镇，一切就会风平浪静了。柳儿，嗯，你把这封信交给九爷，让他看完以后转交给方大人。好，我明天就去。不行，事情紧急，马上就走。马上就走？嗯，那我现在就去。柳儿，柳儿，一路上自己要多小心啊。知道了，小姐。小姐，柳儿不在的时候你也要多保重。嗯，我知道。送完信到福建来找我。嗯，那我先走了。是抠门儿，六儿。铁捕头，汪公公请你去他房间。我马上就去。是。江阳，快意堂杀不了你，我杀。这样，这样，鱼鱼。早不行吗？过了歇马镇，一切就会风平浪静了。好，我明天就去。不行，事情紧急，马上就走。柳儿，一路上自己多小心啊。过了歇马镇才风平浪静，小姐现在就让我去，小姐到底在想什么呢？不管了，苏醒要紧。驾。汪公公，这个院子戒备得如此松懈，你难道不怕吗？我让你看一看我是如何捉住双飞燕的。哼，你要是真能捉住双飞燕，我这颗脑袋就送你了。哦，有的人为了钱，为了权，是什么都可以出卖的。哦，我跟你打个赌，你在这儿坐一会儿，你会看到双飞燕一会儿就到。假如双飞燕给你送来的是飞刀呢？哦，那我也不怕。我死了，你也活不了。那倒是，你要是现在自杀了，我这颗脑袋也得陪着呀。哼，知道就好。公公，我该启程了。嗯。驾！驾！吁！九爷，铁飞花决意冒险行事，不是给方大人的。此信送到，请你命柳儿投奔快意堂，我要涉险除掉汪江阳。小姐，你不要柳儿了吗？难道你不要命了吗？小姐。这
公公入住歇马镇，凡入歇马镇者都需严加盘查。啊，俊爷，我是京城来的太和药铺的伙计，是去苏州送药的。是啊，我们是夫妇。啊，不管是谁，给我搜身。你要干什么？对不起，我跟这位军爷做了笔生意。你是奸细？不是奸细，只不过是喜欢银两罢了。拿下双飞燕，继扬名，还卖了10万两银子。来人，把双飞燕给我拿下！你要干什么？不行，你交银票，我交人，拿不到钱，我就杀了他。银票在汪公公手上，带我去见汪公公。好，我带你去见汪公公，请吧。这这，汪公公，你能有什么办法抓住双飞燕呢？哼，你不要以为我是宫里的人，外面的事儿什么都不知道。我告诉你吧，江湖上我们有人。有人？嗯。走走，快点，快走，走，快点，快点！你们都上当了，他是快意堂的人。给我把守好了。是。是。铁捕头，你没想到吧？啊，嘿嘿，我是个有福的人。带进来。走吧。忌在门杀手，名不副实。我说什么你都相信。你就是那个谈虎色变的双飞燕。我这一路上可是很不安宁啊。所有人离我远点。干什么？给我钱，我走人。我要验人。就这么验，你不下。公公。哼。汪公公，你怎么会有他的画像？七彩门门主曾童想借刀杀人，孙公公也就借了。他不仁你不义，你把他招出来，我免你一死。曾童，王八蛋！
你要干什么？他的命现在我手里，把我账结了。哼，结账？哼，知道我是谁吗？买主。哼，本宫是西厂提督太监汪江阳。哼，今日事后各不相认。知道世上有种人要钱不要命的吗？我就是。你想杀我没那么容易。铁捕头，汪公公死了，你难以交差，罪责难逃。哦，武大人，这刺客可是你引进来的，这里的公公侍卫都可以作证。你血口喷人！小姐，刘儿。去请上方宝剑。是小姐。公公，姑娘可谓是足智多谋啊。并非是我有智谋，在下也是受一高人指点，借了你的刀罢了。七彩门争权夺利，还要置我于死地？你借我的刀，也救了我的人，你为义，我为民，天壤之别。双飞燕，惭愧。
就此别过。后会有期。婉音，我们走吧。铁妹妹，多谢了。我是冤枉的，跪下！武曾，我真没想到，你一路上假装跟汪公公亲近，其实是包藏祸心。你是想害我呢，还是跟汪公公有深仇大恨？铁捕头，我真是冤枉的，我是上了那个女人的当。你能上当？是。再说，这条计策也是汪公公自己定下来的。谁作证？这。当初，汪公公是怕你抢了陶公，所以只跟我一个人说了。武曾，我没有权利审讯你这个锦衣卫千户，所以，还是请你回京。由刑部来审问吧。大家都看到了，是我在保护汪公公，而你却在旁边看热闹。我想你是百口莫辩了吧。铁捕头，我真是冤枉的。铁捕头，把他给我押下去。走。铁捕头，快走。我是冤枉的。走。我是冤枉的。铁捕头，快走。我是冤枉的呀。铁捕头，走。我是冤枉的呀。小姐，我真后怕，求求你以后别用这种笨计了。武曾虽然成了死鬼，可到了京城能不能逃过这一劫还很难说呢。冒几回险，交几个朋友，值得。